东西？我是开那个手摇饮。那我曾经有做过那个手机包膜。手机包膜。对，那那个时候其实投入资金。前前后加起来差不多100多万。手机包膜是什么？手机包膜，手机包膜，手机包膜，要清楚，讲清楚啊，对，手机包膜，那我们有其中一个合伙人，那那个合伙人呢，就是我们几个一起弄，那他是负责店里面的事情，他也处理店里的事，那因为其实后来我们包膜只做了1年左右，一年，那因为后来有回本了之后，那加上我们那个合约到了，那跟那个柜位的合约到，所以我们就决定，要退，那就专心改做饮料。那那个时候当我们退了之后，觉得改做饮料，有哎，现在越来越猛了。你不能再按下去要洗肾。抱歉。然后后来那个柜位就跟我们结算，就是有些就说后来我们才知道有些费用没给，对，柜费，然后营业额要给他们的趴数，柜费，对，甚至迟到的，不是糖口，没有糖口，然后后来就是等于说是还有他迟到的费用。哈，因为我那个合伙人他很爱迟到，而且他只要迟到一下下，其实百货他就会要罚钱，然后我们完全不知道，那应该要缴的那个营业额的钱他也没有，可能只缴了几分之几，他也没有缴啊。对，然后后来我们才发现，总共我们另外还要自己再拿出30万，哇，赔给百货啊，然后赔钱傍狼了。对啊，那30万我们就哇靠，30万，那好，那不然就我们就先帮他出，因为他其实钱也都花掉，那我们就先垫30万，然后就跟他说，那你要给我们15万，后来人直接消失。哎呀，这个合字搞消失，然后就是合作的合，合字很难写，有没有？一人一张口，对，合字这条路真的。而且其实那时候还有就是被落井下石的状况，因为我们通常做包膜店都会，因为我们做生意一定会给艺人朋友公关，免费公关，对。然后如果可以的话，但我们不会强迫，帮忙可能拍个照宣传广告一下。那那个时候有一个我的好搭档 Eason， 他就去那个我的店去包膜，我们他想免费公关给他，然后走了之后就过一个礼拜，他又来包膜，又来包，奇怪，怎么是我们膜有问题还是什么状况，还是摔到他裂掉？我说好，也给他包。是，后来过了一个礼拜又再来，对，我那个合伙人打给我说，那个你的 Eason 朋友他又来，他要包2只。我说啊，他手机怎么那么多？别人的帮别人包，他把他的亲戚朋友所有的手机全部拿过来，全部拿过来，不会吧？Eason，对啊。钱包哎，难怪那一天一审遇到我，先生，你有手机，我帮你包你免费。在上我的线上的店做公关，就是做他的公关，我拿了2只给他去包。哇，要有2只是你的啊？对对对，所以不要再怪他了。那我等一下要跟你收钱了。没做生意不能这样子啦。对啊，那因为我们其实艺人公关，所以我们还是得一一的去回复客人。那我们曾经有遇过，就是有一个客人，他们是。说喝到我们饮料里面有虫，那我们就先道歉，然后也跟他说，不好意思，那是可能我们的厨师没注意到，那就是可不可以就是把再一个机会让我们服务你，我可以寄折价券给你吗？对，或者是或者是，那我们就说，那可不可以就是可以给我们看一下这个状况到底是怎么样？然后他也就是一直不拍照片，然后我就怎么会这样？然后我们就跟他回复，他还没有抓到，就是在里面飞啊，很灵活，在里面还是他是冬虫夏藏，哇，搞 bug， 也留了一颗新的副品给我们。那我们就觉得很奇怪，因为我们其实是非常注重那个卫生跟整洁，特别是餐饮业。那后来我们就有调监视器看一下嘛，发现是同一条街的最底的饮料店，同行的被弄哎，也来弄。然后我们就怎么会是这个样？那后来想算了，就摸摸皮子。那也有遇到那种蛮奇葩的客人，哎呦，他们就是他点餐，他是外送，他是点外送，然后一杯珍奶，他附注不要珍珠，不要奶茶，也不要茶包，那么水是不是？他就是他不要，因为我们都是用炫茶的嘛，所以就是他不要茶包，那等于是没有茶，那没有那个牛奶，没有珍珠，所以后来我们讲，那他就是要水啊。对，然后我们就帮他倒了一杯水，那我们就觉得我们是良心事业。那要干嘛？我们还帮他加冰块，是冰水，因为他没有说去冰。对，那我就觉得身为一个服务业，我们要就是尽善尽美。对，你应该问他那个糖要多少啊？要几分糖？但因为他也没写，对他也没有写，我们就觉得好吧，喝水健康，然后就帮他加了一点冰块，然后送过去给他。
后来呢，我们就觉得可能应该是大冒险输了，或是跟朋友之间这样玩啊闹啊这种，对啊，钱也打进来了，给了我们一颗星的评价，又一颗，对，又一颗，而且他叫了不止一次啊，就是觉得你的冰块太冰了，嗯，有可能是冰块太冰了。然后后来就是，其实后来发现附近的店，他就是就有在讲说，互相攻击，对，没有没有，是很奇怪的客人，他就喜欢到处乱闹这附近的店家。那因为我们的店都是用冷萃，那不是冷萃，那个现萃的方式。那现萃的方式，因为会需要等，我们萃茶机可能萃一个要30秒到1分钟，加上这个一套流程，一杯饮料。所以可能当客人多的时候，我们就跟客人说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我们的这个是现做，可能会需要等一下下，因为现在订单可能稍微多一点点。他说好，没问题。那说如果您赶时间的话，可以就是下次再过来消费。我们有先告知。后来他拿到饮料也笑笑跟我们说谢谢。结果走了之后，他就在那个评论上面留说，我真的越来越讨厌吴尊了。哎，合理啊，他的。他对产品喝了以后觉得啊真难喝，对，然后就说饮料真的很烂，然后又让人家等很久啊这一类。那当然，如果可能，因为这个是非常主观的东西，那或许可能我们的味道也需要去改进，对。但是他好像就是一直在过程当中，一直不断的这十五分钟内一直不断的抱怨说，为什么那么久，为什么那么久，为什么那么久。那再者是还有曾经有一次是刚好那时候我们在桃园。那我就帮忙就去送个饮料，就送去一个夜市，然后就是某个那个夜市的一个算是办公室那边叫的嘛，然后我就送过去之后呢，他说，哎呦，怎么是你本人来送？加花艺，哇，看到你本人很开心，哦，喝那饮料又好喝，来，那个想要请你可以帮忙拍个照，然后签个名可以吗？我说哦，当然没问题啊 ，OK OK OK， 然后我就这样被带去30几家店面。太夸张了！拍照，我不夸，真的30几家店，可能有这种场面啊？你这是拿出来炫耀吧？